这张是工业区它怎么做的？这是一个那个工商发展区的，有没有注意到工商发展区里面的都市计划？这个是就不会特别画厂吧？它不会画厂吧？但是像这个东西，它还是会给它的你的楼地板计算系数，以及呢这个是拉丁数字，那个是楼层吧，然后像这样的地方，你要注意到是不是隔离带也是直接画出来，然后呢树该种哪里，全部都出来。那像这边的话，有很多细节啦，因为台湾在讲工业区，其实也是都不是真的管很多。像这边来讲 ，HP 这个就是呢，最高点那个房子最高点，它是用都市计划控制，不是直接用建筑法。我们现在很多是用建筑法来控制。像这边它这一栋，它就直接要求一个固定的数字给你，8米而已。其实工业厂房它的挑高都很高，光控制楼地板面积根本是没有用的。其实你要控制高度，你的量体跟外面的景观才有办法控制。这是给大家做个参考。OK， 好。这是台北，你觉得看起来跟德国都市计划有什么样的差异？颜色的颜色。花有没有很花？很花来，我们再继续往下跑。这个图左边是德国的主要计划，右边是西部计划。我们讲说区域计划指导都市计划的做法，其实跟这个是类似，所以只要用这个图讲就很清楚。左边这边，这里面这一块砖红色当然固定，然后仍然是住宅区。那红色部分是不做都市计划的地方，因为那个区是可能德国可以允许这样，就是你的历史城区，因为你根本不能动，不准动。好像日本奈良也是，奈良跟京都的监管非常严格，因为你不能碰它，你就是在一种保护状态。所以他不做都市计划没差，因为是不是有控管？所以他只做它外围。那他做外围，你会看到外面这一片浅绿跟深绿呢？浅绿跟深绿说穿了很简单一句话，它就是大片画完。在台湾飞都不是给你每块地都有指定，但他们是不指定的，就大片，深绿的是森林，那浅绿的是草地。没了，不能动，不能动就是不能动。你要动这个都市计划区，就是进了西部计划里。它西部计划从主计呢，你看它住宅区跑过来，所以底色的套头是全部都是住宅区原色。地级线上面就是什么房子的样子。它如果尺度再放大，你就会看到刚才一样的东西会跑出来，它的那个主梁坐向、门口跟楼层就会出来。然后当然很伟大的树还是继续出现。你尺度怎么做，只要还能看得到，树就会标出来。那他们有没有那个类似我们台湾的容积率跟建地率这种设计？没有这个概念，一律直接指定绝对值，直接指定绝对值。在台湾是在，就是说在送建筑执照的时候才做这一些设计嘛？对，那所以我们叫做都市设计。对，等于是在基地的部分才来做考虑。那以这个尺度那么大的情况之下，它真的能够去理解每块基地的特性，来做那么细致的设计吗？所以德国的民众参与跟我们是完全不同等级的东西他们花了20年教民众，就说每个地方的一定都是其实一定程度的伴随式设计是存在，然后花20年让民众有能力理解说马路怎么铺比较好，怎么设计比较好。所以他们会有一种叫工作圈的制度在。这个工作圈呢，每一个地方民众可以选择自己有兴趣的专业工作圈，去那边受那个教育。这个工作圈每一次都市计划的检讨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直接参与这部分的规划，直接去跟官员对谈说，那这个样的规划，我们的意见是怎么样？然后可以自己带自己的设计师直接跟政府谈。但是他花了20年教育民众，让人民直接有能力跟政府的专业官员直接谈这个事情，因为他们实务上很清楚嘛，隔行如隔山啊。你就完全不懂了，你凭什么去跟他讲？他最后一定不理你啊，对，他觉得你来闹的啦。说实在，这是其实也很正常啊，这也不能怪官员。所以你如果不教民众，你等于就反过来讲，对民众还能不给你武器叫你去打仗，是一样的道理。
但是德国付的代价就是时间，20年。老师，你说的20年是指整个德国都？他第一个开始实验从南部的巴伐利亚，从1990年左右开始做，他们甚至成立了一个 academy， 是专门提供这种课程，让这些 Arbeitskreis 就是工作圈民众可以在那边受训，可以去上课。那官员也从那边学习怎样接受民众参与，因为德国从前都一样，德国人虽然比较不会有当官的感觉，可是其实官员的那种专业特征，他也很觉得自己很有尊严的，也不是那么喜欢听你不专业的话，所以其实也是很抗拒的嘛。德国当年是他们官员很抗拒的，可是这个东西它是透过这种方法克服掉，因为让民众有那个 know-how 的能力跟官员真的去对谈 serious 的东西。所以他们现在甚至是包含小学、中学，你这个中学从一个房子基地的选择，到要怎么盖，那个机能要怎么设计，包含教室里面要什么机能，都是民众可以直接参与，直接跟建筑师直接谈。你们如果有兴趣啊，将来我们想办法抽一团去带你们去看起来。对啊，所以这个前提不是在公民参与，而是有这个专业去训练。对，因为公民参与如果没有专业能力的时候，其实那个对谈极端困难，他们也实验失败过，所以到后来才很甘愿花这么多时间做。但是他们其实我们在大前年有邀请过那个相关的人员来台湾过，在我们政大，他们其实就讲说，其实那个是在当年是只有很少数人坚持才做到后来或开花结果，因为抗力非常非常大，早年抗力非常大，所以现在问题是说我们在台湾的政府没有那个决心啊，没有那个决心啊，然后剩下就民众要把这个东西当 hobby， 当什么？当 hobby 嗜好。你要能够把它当嗜好去理解这东西，你的 hobby 范围你有足够的 know-how去跟他 fight， 跟他战嘛，对不对？你要跟他 fight 的时候，这时候你把它当休闲没事干，就多了解一点土木工程，了解一点都市计划，然后你跟他吵就有料跟他吵。所以现在他们民众还有在参与，就是受有，他那个 academy 是一直开着的，然后每个帮都会有。可是他有强迫说，就是每个人都要去。这不是强迫的，这不是强迫。他要当嗜好。对，对。然后他非常鼓励你去这样子。所以我们是自学啊，但是弄放在这样里面，因为政府完全没有那个想法，所以我们现在都无法炼钢。但至少它资源是政府提供的，我们对他们当年因此免费在慕尼黑南部一个小村子先开始做实验，实验成功了之后才开始推展开。所以刚开始也不敢这样搞，所以只挑了一个地方，那个村子很小，那个3万人，就是不能讲说乡，3万人口的乡。好 ，OK， 好。